各位好，歡迎來到美股坐標系。如果你這兩天打開美股行情，可能會有一種錯覺，是不是 AI 的故事已經講完了？為什麼前一天還在不斷創新高的芯片股，僅僅過了2天就集體遭到資金瘋狂拋售？費城半導體指數2天跌去將近 10%，SOX ETF 同步重挫，整個 AI 產業鏈市值蒸發數千億美元。而引發這一切的，僅僅是一則關於 Meta 準備出售 AI 算力的消息。很多媒體立刻給出了一個簡單粗暴的結論 ：AI 算力已經開始過剩 ，GPU 沒人要了，英偉達的黃金時代結束了。甚至還有不少人開始喊出 AI 泡沫終於要破裂了。那麼問題來了 ，Meta 出售算力，真的意味着 AI 算力已經供過於求了嗎？為什麼一家公司的一個商業計劃會讓整個芯片行業集體暴跌？先來看一下事情的經過。就在最近2個交易日，美股 AI 板塊突然迎來一次大幅調整。如果只是英偉達下跌，也許大家不會太意外。畢竟過去1年多，英偉達已經上漲了數倍，出現一次正常回調並不奇怪。但這一次市場的反應明顯不同。真正下跌的並不是某一家企業，而是整個 AI 產業鏈。從 GPU 芯片到 HBM 高帶寬內存，從服務器到數據中心設備，再到各種 AI 概念股，幾乎全線下跌。不少前期漲幅巨大的股票，甚至一天跌掉超過 10% 以上。而整個費城半導體指數2天累計跌幅已經接近 10%。很多投資者第一反應就是是不是發生了什麼重大利空？答案是有，但又沒有大家想象的那麼嚴重。市場真正關注的一條消息其實來自 Meta。根據媒體報道， Meta 正在研究建設自己的 AI 雲服務業務，並計劃把部分 AI 算力向外部企業開放，甚至出售部分 AI 計算能力。消息出來之後， Meta 股價不僅沒有下跌，反而出現上漲。因為市場認為這意味着 Meta 未來可能找到新的收入來源，提高數據中心的資產利用率。但是奇怪的一幕出現了， Meta 漲了，整個芯片板塊卻跌了。為什麼？因為資本市場想到的並不是 Meta 可以賺錢，而是另一條推理鏈。如果 Meta 開始出售 AI 算力，是不是說明 Meta 擁有大量閒置 GPU？ 如果 Meta 擁有大量閒置 GPU， 是不是意味着大型科技公司過去1年買了太多 GPU？ 如果 GPU 開始閒置，是不是意味着未來採購需求會下降？如果採購下降，那麼未來英偉達、AMD 高帶寬內存、服務器、交換機、光模塊、數據中心設備是不是都會受到影響？於是，一條完整的市場邏輯迅速形成。Meta 出售算力等於 GPU 開始過剩 ，GPU 過剩等於未來採購減少，採購減少等於整個 AI 產業鏈未來利潤下降。於是，大量資金開始選擇兌現利潤。注意，這裡有一個非常重要的特點，資本市場從來不是等事情真正發生以後才開始交易，它永遠都是提前交易未來。只要市场認為未來可能發生變化，資金就會率先行動。很多剛進入股市的投資者都會有一個疑問：為什麼一家企業剛公布歷史最好業績，股價反而暴跌？為什麼利潤增長1倍，股票卻跌了20-30個百分點？原因就在這裡。股票價格並不是今天企業值多少錢，而是市場願意為未來支付多少錢。過去幾年，整個 AI 板塊之所以不斷上漲，並不是因為今天已經賺到了多少錢，而是市場相信未來幾年 AI 將帶來前所未有的增長。所以資本願意不斷提高估值，但是一旦出現任何可能影響未來增長速度的消息，哪怕只是一個猜測，市場也会第一時間重新計算未來。這就是為什麼這次 Meta 出售算力的消息會引發整個芯片板塊如此劇烈的反應。然而，問題也恰恰出在這裡，市場這條推理鏈看起來邏輯嚴密，但它真的成立嗎？ Meta 出售 AI 算力，真的就等於 AI 算力已經過剩了嗎？答案恐怕沒有那麼簡單，因為這裡面還有幾個關鍵問題被很多媒體直接忽略了。Meta 出售 AI 算力到底意味着什麼？它究竟是在說明 GPU 沒人用了，還是意味着 AI 產業正在進入一個新的階段？我認為這2個概念根本不能劃等號。我們先來看一個很多人都會產生的誤區，很多新聞標題寫得非常直接 ，Meta 開始出售 AI 算力。於是很多人的第一反應就是，既然開始賣了，那一定是自己用不完了。既然用不完，那 GPU 一定已經閒置了。
既然 GPU 閒置，那整個 AI 行業是不是已經開始進入供過於求？這條邏輯聽起來很順暢，但實際上它中間跳過了很多關鍵步驟。首先，我們目前看到的消息，並不是 Meta 官方宣布自己擁有大量閒置 GPU， 也沒有任何公開數據顯示 Meta 的數據中心已經出現了大規模空置。目前外界知道的信息，僅僅是 Meta 正在研究建設自己的 AI 雲服務，希望未來能夠把部分 AI 算力以雲計算服務的方式提供給外部客戶。這本質上更像是在探索一種新的商業模式，而不是公開承認自己的 GPU 已經沒有地方可用了。這兩者之間差別其實非常大。換句話說，出售算力不一定是因為沒人用，也有可能是因為想提高利用效率。舉一個比較容易理解的例子，假設你花了幾百萬買了一棟辦公樓，如果晚上6點以後，大部分辦公室都空着，你會怎麼辦？一種做法就是讓它繼續空在那裡，另一種做法就是把空閒時間租出去，舉辦培訓、會議或者活動，讓固定資產產生更多收益。沒有人會因為辦公樓晚上出租就認為這家公司經營出了問題，相反，大多數人都會覺得這家公司在提高資產利用率。數據中心其實也是同樣的道理， GPU 本身就是一種固定資產，而且還是價格極其昂貴的固定資產。一塊高端 AI 芯片從採購到部署，再加上服務器、交換機、電力、散熱以及網絡建設，每一塊 GPU 背後對應的真實投入遠遠不只是芯片本身的價格。對於 Meta 來說，這些投入已經發生了，那麼如何讓這些資產創造更多價值，自然就成為管理層需要考慮的問題。因此，即使未来 Meta 真的推出 AI 雲服務，把部分計算資源開放給企業客戶，也不能簡單理解成 GPU 沒人用了。它還有另外一種可能，就是讓同樣一套基礎設施同時服務內部 AI 業務和外部商業客戶，從而提高整體投資回報率。事實上，這種模式在科技行業一點都不陌生。亞馬遜 AWS 最早就是這樣誕生的。很多人今天提到 AWS， 都會認為它天生就是全球最大的雲計算平台。但實際上 ，AWS 最初也是亞馬遜為了服務自己的電商業務而建設的大規模基礎設施。後來，亞馬遜發現，這些服務器除了滿足自己的需求之外，還可以開放給其他企業使用，於是逐漸發展出了今天的雲計算業務。微軟、Azure、Google Cloud 後來走的也是類似的發展路徑。也就是說，一家公司擁有大量計算資源，並不一定意味着資源過剩，它完全有可能只是進入了商業化運營的新階段。那麼，為什麼市場還是如此緊張？因為投資者真正擔心的並不是 Meta 這一家公司，而是擔心 Meta 會不會成為整個行業的縮影。如果 Meta 能夠出售算力，那微軟會不會也有閒置 GPU？Google 會不會也開始出租更多算力？亞馬遜會不會未來減少採購？如果所有大型科技公司都開始出售自己已經購買的 GPU 資源，那麼未來對於英偉達、AMD 以及整個數據中心產業鏈的新訂單是不是就會減少？真正引發市場恐慌的其實並不是 Meta， 而是這種聯想。但是這裡面還有一個更加容易被忽略的問題，很多人把訓練 GPU 和推理 GPU 混為一談了。實際上，這是 AI 產業裡面兩個完全不同的市場。訓練就是讓模型不斷學習，它通常發生在模型開發階段，需要大量 GPU 連續工作幾個月甚至更長時間。而推理則是模型訓練完成以後，每一次用戶向 ChatGPT 提問，每一次生成圖片，每一次視頻生成，每一次 AI 搜索，都屬於推理計算。過去幾年，大量 GPU 主要被用於訓練下一代大模型，而未來幾年，隨着 AI 逐漸进入商業化階段，真正快速增長的很可能不是訓練需求，而是推理需求。這意味着，同樣一塊 GPU， 它承擔的任務也可能發生變化。今天用於訓練，明天用於推理。上午服務 Meta 自己的 AI 模型，下午提供給企業客戶調用，白天運行內部業務，夜間提供雲計算服務。它並不是一直固定執行同一種工作，所以僅僅因為 Meta 準備出售部分 AI 算力，就斷定整個行業已經進入供過於求。我認為這個結論下的還是太早了。真正的問題不是 Meta 有沒有出租 GPU， 而是整個 AI 產業對算力的真實需求到底有沒有開始下降。這才是決定整個芯片產業未來最核心的問題。其實，回答這個問題之前，我們首先要弄清楚一件事情，
什麼叫算力過剩？很多人一聽到過剩2個字，就會聯想到房地產、鋼鐵、水泥這些傳統行業，工廠建太多了，房子蓋太多了，產品賣不出去，庫存越積越多，最後只能降價，這是大家印象中的產能過剩。但是 AI 算力和傳統製造業有一個非常大的不同， GPU 不是一次性消費品，而是一種基礎設施，它更像高速公路、機場、電網、通信網絡，而不是一台電視機或者一輛汽車。舉一個最簡單的例子，假如一個城市新修了一條8車道高速公路，剛開通的時候，車流量可能只有設計容量的1半，那是不是說明這條高速修多了？不一定，因為修高速本來就是為了未來10年甚至20年的需求。如果今天車流量剛好把高速全部占滿，那麼等3年以後，汽車数量繼續增長，這條高速馬上又會堵死，到時候重新修建成本會更高，時間也來不及。所以基礎設施建設本身就具有一定的前瞻性。AI 算力其實也是同樣的邏輯。今天全球科技公司拼命建設數據中心，並不是為了滿足今天的需求，而是為了未來幾年 AI 快速發展的需求。如果等到用戶数量暴增以後，再開始採購 GPU 建設數據中心，那麼從芯片生產、服務器組裝、數據中心建設到電力配套，整個周期可能需要1年甚至更長時間，市場根本等不起。正因為如此，全球幾大科技公司過去2年幾乎都在提前布局。微軟不斷擴建 Azure 數據中心， Google 持續增加 AI 基礎設施投資，亞馬遜擴大 AWS 算力規模， Meta 也不斷提高自己的資本開支預算。這些企業並不是不知道未來存在風險，而是他們更擔心另一件事情。如果未来 AI 需求繼續爆發，而自己的算力準備不足，損失可能會更大。那麼為什麼市場現在突然開始擔心算力過剩？原因就在於資本市場開始重新評估需求增長的速度，請注意，是增長速度，而不是需求本身，這兩者有本質區別。事實上，無論是 ChatGPT、Gemini、Claude， 還是越來越多接入 AI 能力的軟件，都說明 AI 應用仍然在不斷擴大。真正讓投資者猶豫的是另一個問題，未來幾年這種需求增長能不能繼續支撐如此龐大的資本開支？換句話說，過去幾年全球科技公司投入了數千億美元建設 AI 基礎設施，那麼未來幾年這些投資到底能不能產生足夠高的回報？這才是市場真正想知道的答案。因此，我更傾向於把目前的情況分成3個層次來看。第一，是局部資源出現階段性空閒，例如某個模型剛訓練完成，部分 GPU 暫時沒有新的訓練任務，或者某個數據中心剛建成，客戶還沒有完全接入，這屬於正常現象，幾乎所有大型基礎設施都會經歷這樣的階段。第二，是不同類型算力之間出現供需錯配，並不是所有 GPU 都一樣，也不是所有算力都可以互相替代。老一代芯片、新一代芯片、訓練集群、推理集群，他們面對的市場需求並不完全一致，有些資源緊張，有些資源利用率偏低，這並不意味着整個行業已經過剩。第三，才是真正意義上的全球 AI 算力全面過剩，也就是所有大型科技公司都停止擴建數據中心，持續削減資本開支， GPU 租賃價格長期下跌，新訂單不斷減少，整個產業鏈進入持續收縮。至少從目前公開的信息來看，我們還沒有看到這些現象同時發生。相反，不少雲計算廠商仍然表示，高性能 AI 資源依然供不應求，企業客戶對於 AI 基礎設施的需求還在增長。所以現在就斷定 AI 算力已經全面過剩，我認為證據還遠遠不夠。更準確地說，我們現在看到的更像是市場開始重新審視 AI 投資的節奏，而不是 AI 產業已經走到了終點。真正值得關注的也不是 GPU 今天有沒有閒着，而是這些投入未來到底能不能持續創造利潤。而這也正是整個市場下一階段最關心的問題。最後，我們再回到今天這期視頻最開始提出的那個問題， Meta 出售 AI 算力是不是意味着 AI 泡沫已經破裂？至少從目前來看，我的答案是否定的。 Meta 出售算力更像是一家科技公司在探索如何提高数据中心資產利用率，而不是向市场宣布 AI 已經沒人用了。市場之所以反應如此剧烈，
更多是因為它開始重新審視未來幾年 AI 產業的增長速度，以及巨額資本開支最終能否帶來足夠高的投資回報。過去2年，資本市場幾乎給 AI 產業最樂觀的預期定了價。如今，只要出現任何可能影響未來增長的消息，資金都會迅速重新調整估值。這也是為什麼我們經常看到業績很好，股價卻依然下跌。新聞看似不大，卻能引發整個板塊的大幅波動。對於長期投資者來說，比起每天盯着股價漲跌，更重要的是關注幾個真正決定行業未來的問題：全球科技巨頭是否仍然保持高強度資本開支？企業部署 AI 的速度是否還在持續提升？ AI 應用是否真正開始創造穩定的商業價值？如果這些趨勢沒有發生根本性改變，那麼這次調整更可能只是一次市場對預期的重新定價，而不是 AI 時代的終點。資本市場從來都不是等事實發生以後才開始交易，而是提前交易未來。同樣，真正優秀的投資者也不會因為1-2條新聞就輕易改變自己的長期判斷，而是不断根據新的信息修正自己的認知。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視頻的全部內容。如果你对 AI 產業、美股科技股以及全球資本市場的發展趨勢感興趣，歡迎訂閱美股坐標系。我們下期見。